中共多个部委近期公布了2011年决算和2012年预算，以及行政经费、三公经费的支出情况。这是中共当局第二次向社会公开三公经费的预决算情况，也是首次分部门公开行政经费。经济学者指出，账表上列出的单位都属于中央部委，这些数字本身并不能说明这个三公消费的真实数据，因为众所周知，中共在各级政府都有小金库。6月30号，中共人大常委会审查批准2011年中央决算后，财政部门要求20天内批复中央部门决算，到19号为止，已有92家部委在官方网站上公开的部门决算及三公经费等情况。官方的媒体报道说，这是第二次向社会公开三公经费预决算情况，并且是首次分部门公开行政经费。美国南卡罗莱纳大学教授谢田表示，中共当局现在开始公布这种公款吃喝、公款消费、公款旅游、三公消费的数据，显然是迫于中国民众的压力和舆论压力的情况下才公布出来的。但从公布的这些部分来看，并不是人们感兴趣的那些部门。人们更加有兴趣去关注的话呢，可能是那些铁道部啊、财政部啊，或者是广电总局啊、电线总局啊、新闻总署，就是那些更加涉及到更重要的问题、更有流水、更有利益的那些部门的预算。我们也都知道，中国政府在各级政府都有这个小金库的问题，而且民脂民膏的话呢，并不能从这个官方公布的数据中呢体现出来。所谓小金库，也就是中共党政各级官员可以自由支配的公款。美国之音曾在一篇报道中说，所谓的小金库并不小，容纳的资金可以上万，也可以上百万。中共在中国各级政府部门的第一把手，可以不受制约地从账目中向不对外公开的小金库开支，吃喝嫖赌都报销。他们知道我们知道他们在撒谎，可是他们还在坚持在撒谎。很多时候是因为习惯，也很多时候是因为那不是一天形成的一种惯性和机制。数据显示，去年中国大陆各地各级政府的违规小金库已被查处近6万件，涉及资金266亿元人民币。各地党政机关的违规车辆至少17万辆。外界指出，这些数据也只是中共真实贪腐情况的冰山一角。另外，从这次公布的2011年三公决算数和2012年三公预算数来看，不少部门三公费用不但没有减少，反而增加。比如工信部三公经费增加1120万元，中科院增加1769万元，国家发改委增加908万元，其中出国费用支出明显上涨。国家能源局披露的2011年决算显示，去年因公出国费支出决算668.53万元，占三公经费支出的88.52%。谢田说，全世界都知道，中共官员所谓的出国考察，其实都是旅游。像这些人呢，他比方到美国来，也不懂英语，也实际上也没有人去真正怎么接待他们。他们你看他安排的那行程日程，我们看到的呢，90%的时间都是在游山玩水，在各个景点好吃好喝好玩的地方、旅游的地方的转。可能某一天到某个地方，听了某一个对口的机关机构给做一个演讲或什么，他就算了。所以这个是众所周知的事实。不过谢田指出，中国民众最应该继续关注的是中共官员贪腐的和转移到海外的钱，那才是大头。中共政权迟迟不愿公布这些官员的财产收入，实际原因也在这里。